哎，美女，来清唱一个。把你的牵引，不是很好听。哎，美女，你来唱一个。那天是离婚，太难听了。哎，小姐姐，你来唱一个。落叶它静静的。停吧，用上我这套设备，再试一下。我这套设备开机就能直播唱歌，自带声卡，自带话筒，自带耳返监听，做直播全程一根线都不用插。现在我们把声卡接上去，再试一次。落叶它静静的铺满了这条街，蓦然回首才发现人已到中年。哎，美女，你这设备音质不错啊，30给我来一个。30你认真的吗？这还是我用过的。这样，你要是喜欢，来我直播间看看。你知道网红唱歌都是怎么欺骗你们的吗？我先给你来清唱2句。那天是李红妆。现在我们学网红，把声卡插上，再来一遍。那天是你红妆，你笑颜如花，辜负我的青梅竹马成全他。你要喜欢这个效果，来我源头工厂直播间看看。3、2、1，开始。落叶它静静的铺满了这条街。声卡不需要了，话筒不需要，有下机不需要，这么多乱七八线通通不需要，只需要我这样一台设备，开机就能直播唱歌，自带声卡，自带话筒，自带耳返监听，拍视频做直播全程一根线不要连。你要喜欢点我头像进来看看。如果让我遇见你，而你正当年轻，用最真的心还你最深的情。声卡不需要了，话筒也不需要了，这么一堆乱七八糟的线全部都不需要了，就是我手上这款新款的挂博士蓝牙耳机，连接好手机蓝牙之后，能直播能唱歌，新升级有微修音、微调音的功能，而且自带了混响音效，能够让你唱歌更加好听。想要听直播的效果吗？点头像进来直播间吧。